远东航空是非常推广棒球运动，那公益赞助了台币100万元给澎湖的少棒队，小球员们以后呢可以使用更好的场地跟球具，无忧无虑，勇敢追梦。远东航空加深与澎湖在地连接，公益赞助100万台币给澎湖县少棒队，让小球员们能够使用更好的场地和球具。谢谢，让我们可以有更多充裕的资源与机会参与棒球运动。企业推广棒球运动，让澎湖在地出生的三位中职现役选手都大呼现在小朋友很幸福，比起他们当时打球环境要好太多了。以前我们那时候没有球场，都是在那个我们国中有一个操场啊要练习，那现在都有一些资源赞助，就是有在那个练习场地。硬体设施加强后，澎湖少棒有更多机会到外县市跟不同球队切磋，吸取比赛经验。我们在那个离岛地区的这些边缘小朋友，有更多的资源以及金钱，可以来到台湾与台湾的小朋友一起切磋比赛。远航这次还加码，如果澎湖在明年少棒全国比赛拿冠军，会再赞助100万，并希望借此抛砖引玉，让更多企业投身公益。UDN TV 吴家佑、宋真颖、黄一杰台北报道。